比赛，我想这也是广大市民最为关注的一个号。加入雪松，创意形象，具有丰富的人文内涵。明年呢，正好是农历的鼠年，雪松是南京的四树，吉祥物以雪松鼠为基础造型命名。南京无梦，前进梦想。更多精彩尽在中国新闻网客户端。